好在我们看到南台湾的指标里，向来有高雄指标里章鱼哥之称的左营星光里，这次公投的情况是不是很踊跃，而且跟以往是不是有些微的落差？详细的状况，我们连线记者林婉莹、荣浩北，婉莹。好，主播记者目前所在的位置呢，是在高雄左营的星光里。今天就是公投的投票日。其实可以看到呢，自从午餐过后呢，不少的民众是陆续的前来投票，可说是相当的踊跃。让我们来问一下林长，你觉得今天的那个投票的踊跃程度跟以往相比来说的话，我刚刚特别又提。昨天来这边看哦，大概整个走道都几乎满满的人呐、啊，可见这一次在这个星光里，在这一次的那个投票的人员蛮踊跃，蛮踊跃的。那这次是不是整个整体来说是比较顺畅一点？跟之前来比的话，跟之前来比比较有那个迟待的这种现象，但这一次来好像是流程蛮顺的，因为看起来摩托车还是很多，但是没有说有阻塞的这种现象，可能是早先有安排好，说这个动向流程还有标示都比较清楚的。是，那因为现在距离就是投票结束也剩不到几个小时，那是不是也会呼吁一下李明说林明这样赶紧出来投票？我早上还有去催催我们的领袖赶快出来投票，因为今天的天气也不会很热，它也不是说很冷。所以利用中午来的时候应该是最好。好，其实我们可以听到呢，就在星光里这里呢，其实投票也可说是相当的踊跃。而为什么我们会关注星光里这里呢？就是因为在星光里这里，其实他投票的人数就有13000多人，就台高雄来说呢，其实是占全台的第二高可投票人数。虽然说呢，星光里不是最大的里，但是因为他每次的结果呢，都和整体来说是相当的接近，因此呢，他的投票结果也都备受外界关注。其实可以听到呢，目前距离投票结束也剩不到几个小时，因此呢，不论是里长或者是领长呢，也都是鼓励里民们是赶紧出来投票，投下自己神圣的一票。以上是为您掌握到的最新情况，把时间镜头先交还给棚内主播。